霸主地位，所以秦穆公虽然一直想东扩，但是面对贤明的晋文公，只能用联姻合作的方式来保存东扩的实力。直到晋文公死后，秦穆公终于又等到了东扩的机会。那么这个机会是什么呢？秦穆公又是如何把握这个机会的呢？秦穆公32年，晋文公死了。恰恰在晋文公死了以后还没有安葬的时候，秦穆公得到一个消息。这不2年前他不是派了3个秦国将领帮助他防守郑国吗？这个3个将领给他传来个话，说我们现在在晋国混得很好，郑国人很信任我们，给了我们北门之管。管就是管道的管，这个管就是钥匙。他说现在已经到了什么程度了，他们把郑国都城北门的钥匙都给我们。遣使以来，国可得利。如果你偷偷派军队来，我把城门锁一打开，郑国不就是咱的了吗？这下子秦穆公做了个决定，远程偷袭。做了决定以后，他就征询2个元老重臣，百里奚、简署，征求他俩重臣的意见。2个人都反对，理由是劳师以西远，未所闻也。我们要动用这么多的军队去偷袭一个远方的国家，我从来没听说过，这是第一。再一个呢，失劳力竭，远主备之。隔了这么远，等我们的军队赶到那儿的时候，军队早就疲劳了，而且对方不可能不得到消息啊。别人又，我们的军队疲劳了，对方又有准备了，你说这个仗怎么打？但这一次秦穆公是铁了心呐，一定要打。这个秦穆公32年以来在东扩的问题上一向是谨小慎微，打政治牌，这一次为什么突然变得要打军事牌？我想主要是2个理由。第一，晋文公下世，他觉得晋国最有才华的君王去世了，晋襄公那不值得一提的人物，他没把他放在眼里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这时候已经进入秦穆公的晚年了，所以过去的政治牌到这一次洗牌了，换成军事牌，决定偷袭，而且决心下了狠死。到出兵那一天，一个百里奚，一个简署，就拦住军队在那哭。这一哭就是很有名的简署哭师，师就是军队啊，简署哭师。这一哭把这个秦穆公给哭恼了，你这不是败我的姓吗？我这出兵你在这哭丧什么意思啊？因为这一次出兵他派了3个统兵的将领，这3个统兵的将领，一个是百里奚的儿子，一个是简署的儿子，另外还有一个人。3个将领，就简署认为勿见师之出，不见师之入，我看见军队出去了，我看不见我们军队能回来，所以他哭了。这一哭秦穆公就恼了，说了一句很重的话：“尔何直，忠寿，耳目之目，拱矣。”这话什么意思呢？说你们2个老头懂什么？假如你们活到一个中等年纪，你们墓地上的那个树，长得都有一拱粗了。这个话的意思是说什么呢？就是说秦穆公啊，认为这2个老头多管闲事，说你们是早该死的人呐，这话很粗野。2个老头说：“我们之所以哭，并不是想拜你的姓，实在是我们老了，我们的儿子出征肯定是回不来了，而且打败仗的地方一定在尧，在尧这个地方肯定要打败仗。”秦穆公不管这一套，硬着手脖让军队去偷袭郑国。到秦穆公33年，
这秦军三帅带领的主力走到了华国，华国是晋国的一个附属国。到了华国以后，碰见郑国的一个商人，这个商人也很有名，叫贤高。贤高呢，赶了12头牛，要到外面去卖牛，一下子碰见了远程奔袭的秦军，这贤高就慌了，他怕秦军杀他，赶快说，我们的国军听说你们要来了，一方面加强防守，另外派我带着这12头牛来犒赏秦军。他编了一套谎话，然后把这12头牛献给秦军。这三个主帅一听，完了，人家已经有准备了，还派人来献牛了，这仗不能打了，也不去郑国了，干脆把华国一灭，回去吧，这仗打不成了，顺手把华一灭，就要回去。这一灭华，激怒了一个人，晋襄公。因为华国是晋国的附属国，晋文公刚死，晋襄公继位，襄公就觉得你趁着我这个文公丧葬没有举行，你就趁这个机会把我的华国给灭了，所以晋襄公决定打秦军一个埋伏。怎么打呢？他在尧这个地方伏击了重兵，然后秦军在毫无戒备的情况下经过晋国的尧的时候，然后晋军的重兵出来，这一次秦军呢，是全军覆灭，三位主帅被俘。这就是在出师之前百里奚和简叔断定的被围歼的地方。然后晋襄公抓了三位主帅，秦军主帅就要杀。这个时候呢，晋文公的妻子出来说话了。我们刚才讲过，晋文公的妻子是秦穆公的女儿啊，他就给他的这个晋襄公说，他说我爹最恨这三个人，让秦国驱军队全军覆灭，非常恨他，你何必杀他呢？你把他送回去，让我的父王把他杀掉，你不用动手了。晋襄公一听有道理啊，就放了。三帅回去的时候，秦穆公郊营几十里地，在郊外去迎接三位主帅回来，而且穿着丧服，说了一句话：“古意不用百里奚、简叔言，已入二三子。我因为没有听百里奚和简叔的话，让你们受辱了。”然后，不但没有惩罚这三帅，而且让他们官复原职，重赏了他们。这个事件发生以后停了几年，到秦穆公36年的时候，秦穆公他又派百里奚的儿子做主帅带兵，这一次是要打晋国了。因为这个时间离秦穆公的去世只剩3年了，只剩三年了。换句话说呢，秦穆公这时候已经等不及了，所以这一次打仗的时候秦穆公亲自去了，而且这次打仗了用了一个非常有名的战法，就是一渡过黄河，秦穆公就下令把所有的船沉了。我们都知道项羽打巨鹿之战破釜沉舟很有名，破釜是砸锅，沉舟是沉船。其实沉舟的专利不是项羽，沉舟的专利发明权应当是秦穆公。晋国的士兵一看秦穆公的军队过了黄河就把船给沉了，那明摆着是什么？玩命啊！所以晋国的军队不敢交战了，活不跟死斗嘛。所以干脆这一仗秦军就打了个大胜仗，打败晋军，夺了地。所以我们可以说秦穆公毕生是致力于东扩的，但是他东扩的路走得并不顺，
虽然他最终打败了晋军，但是晋国仍然是一个强大的邻国，所以晋国的军事实力仍然被保存下来了。所以秦国东扩之路并没有走完，并没有 走全，这需要后代的秦国的国君继续走下去。3年以后，秦穆公去世了。秦穆公去世以后，又经过了秦国的15代国君，将近260年，这15位国君碌碌无为，没有作为。15位国君以后，继位的是21岁的秦孝公。秦孝公才继续了秦国的崛起之路。那么秦孝公是怎么样来续写秦国的崛起之路呢？我们下次再讲。